道者时间，报道者时间，这是自由亚洲电台和报道者合作的栏目，挖掘华人社会的故事，由陈美华、麦小田轮流主持。在过度的防疫封控下，中国民众罕见出现集体抗议，要求解封。事实上，人民对政府不满的情绪早已反映在一波波的移民潮。无论是无奈的啊，是一种抗争，无奈的抗争啊，逃跑嘛，啊，逃离祖国嘛。今年以来 ，Room 掀起风潮，中国人想尽办法移民出走，甚至冒险踏上非法移民，从南美洲偷渡进入美国。报道者的记者陈映瑜也跟着偷渡客来到了南美。今天节目特别跟映瑜进行现场连线。映瑜您好。主持人好。映瑜，我们要说中国的年度代表字 Room 这个字肯定是热门的选项。今年以来，中国的移民的搜寻量还有询问量是暴增的。那么走线这个术语其实也在网络上走红，到底什么是走线呢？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因为我当时第一次听到这个词，其实就是我在哥伦比亚靠近巴拿马边境的海滨小镇内科克里，主要是一个正准备要偷渡到巴拿马会经过的一个小镇。那在那边我就遇到一位正准备要偷渡到巴拿马的 Darien Gate， 就是那边的达连驿口，在一路向北然后前往美国的中国人。他在接受访问的时候呢，就跟我说我可以上网找找看走线这个关键词。那我在网络上一找，我就发现天哪，就是非常多关于怎么样子到南美洲，然后怎么样子从厄瓜多然后哥伦比亚一路偷渡到美国，跟着要偷渡到美国的拉丁美洲的移民有一些攻略啊，有一些一路上怎么样子找向导啊，然后甚至有一些怎么样子贿赂当地的警察，这些等等相关的资讯。那就我的理解，它之所以会称为走线，它甚至也没有所谓的拉美走线，其实就是两个字走线，其实是这波的润雪潮下，就是中国人尝试各种方式离开国家，但这条偷渡的路径是少数一条真的必须靠走才能够抵达的路线。那它不只是越过巴拿马的达连丛林，他们要跋山涉水，可能三天可能一个礼拜，但他们在穿越过丛林之后，它其实也是要一路偷渡中美洲好几个国家，在这个过程之中大部分也是要靠步行或者是外加陆路的交通，所以跟以往就是所谓的移民拿到签证然后搭飞机到另外一个国家就是是不一样的，它就是真的是你要徒步去穿越这么多的国家然后抵达美国。是，你刚刚提到他在网络上的讨论度非常的高，这也意味着很多人在关注这样的一个现象吗？是不是很多人在关注？其实确实是越来越多的。那这个数字也是有反映在真的抵达那边然后付诸行动然后穿越丛林的中国人。那从去年的话，其实巴拿马政府官方的数据其实还没有将中国人单独移出来作为一个单一国家来统计，但2022年的时候就可以看到统计数字上面就已经出现就是来自中国的公民。那到底有没有直接的影响？很难说，但确实从我采访的这些受访者之中，他们其实也是透过网络上去看到，不管是在推特上，在 Telegram 群组里面，或是在他们一些网络上的攻略群里面，其实他们就有更多的一些资讯，知道有一些中国人确实走了这条路抵达，所以才开始有更多的讨论。映瑜，那么根据你的了解，今年以来大概有多少人踏上这一条非法偷渡的路线？他们主要来自哪些国家？那你提到说有越来越多的中国人加入这一条路线哦，他们是不是已经成为这一条路线上亚洲裔的主要的新脸孔呢？对，根据巴拿马今年官方的数据统计，那今年到现在已经有超过22万人走上
这条非法的偷渡路线。那其实在疫情之前，其实每一年大概只有几千人，比如说从去年的记录到现在，主要的是来自委内瑞拉的难移民，大概从2015年就是经济危机急速恶化到现在，那有超过600多万人离开委内瑞拉，那到美国就成为一个目标。那之所以从去年开始这条路线有越来越多人选择这条偷渡路线到美国，一个蛮主要的原因就是拜登当选，那拜登在移民上面的政策相对川普来说确实是比较有人性比较宽松的。那这些南美裔的移民他们到美国，可能因为当地的经济环境很差或是恶性通膨币值暴跌，所以其实能够赚取美金来支持在国内的家人其实还是相当的诱人。像除了委内瑞拉也包括海地人，然后厄瓜多人，然后亚洲面孔的话包括印度人，然后孟加拉人，还有尼泊尔人，阿富汗人。像阿富汗就是在塔利班在2021年下半年的时候重新掌管了整个国家，那也有很多的从那边出逃，也有走上这条路线的。那我在内阁隔离的时候就遇到一家人14位家庭成员一起从阿富汗然后到巴基斯坦然后一直到哥伦比亚。那至于中国人的话，确实是在短时间内成为亚洲人的里面的新面孔，最多的大概就是印度人、孟加拉人和中国人。那么我们以中国人来看的话，这一群非法偷渡的中国人，他们的年龄、性别还有社经背景，您观察到有什么特色呢？其实我在当地的时候真的看到蛮多的中国人，像我其实第一天抵达的时候，我住的饭店其实几乎是一整家的中国人就是跟我住在同一个饭店里面。根据我在当地采访哥伦比亚的一些政府官员还有 NGO 组织的工作者，他们的说法大概是20出头到50岁左右的青壮年，那主要还是以男性居多，因为这条路线确实是要跋山涉水，需要很多的体力，这对于女性和小孩来说确实是蛮困难。但是我其实在港口的时候也是有看到一些女性甚至是带着小孩的妈妈。那社经背景的话，我观察下来其实并不算差，可能也称不上所谓的中产阶级，但其实也有不少的年轻人，也有打扮的相对时髦的年轻人。那这些中国人来到这边，其实他们相对拉丁美洲裔的这些移民，他们的相对财务上是比较宽裕的，可以在当地住得起饭店，然后吃得起不错的餐食，然后交通费其实基本上也是自己搞定。但是走这条路径真的也不便宜，包括机票费，然后包括一路上找向导带路的这个费用，基本上是几千美金起跳。所以有些来的话，他们可能甚至是卖掉自己家里的车啊，或是卖掉店面啊，甚至是自己国内的家来筹备这一笔款项这样。所以社经背景上面的话，也有所谓工人阶级出现在这条路径上面，但是也不乏一些国内属于小康或者中产阶级的年轻人。这一条路线在过去也是中国异议人士他们经常选择的一条路线是吗？确实是，但是因为可能对于政治难民来说，这还是会希望比较低调一些，所以确实可能有零星的例子，真的有人过去从这条路线尝试到美国，但是也没有到造成广泛的这个讨论。第一个就是特别的危险险峻，第二就是当时社群媒体也没有这么的发达，像现在可能有人走过了，他们可以在 TikTok 上面在 Twitter 上面直接去分享他们在这条路线上面的经历。你这一次特别来到走线的关键节点，您刚刚提到的哥伦比亚的内科克里这个海滨小镇呢，它在疫情前后出现了什么样的变化呢？就我跟当地人聊天，然后他们告诉我，其实在疫情前的时候基本上那边是没有大批的移民出现在他们的小镇上面。那小镇就是人口也差不多就是几千顶多到万人这样子，就非常非常的小，它也是一个观光小镇，然后所以也有一些民宿饭店他们是靠观光客为生。那像他们提供游艇服务的公司，他们也是主要是服务观光客，但是在
疫情爆发之后，有越来越多人抵达这边。刚刚讲到的数字是今年只有22万人，是穿越巴拿马丛林的这个数字，但是大部分都会是从内科科里这边搭船到丛林的入口处，所以这边的整个变化其实是非常大的。比如说海滩上面就有一度全部都是布满帐篷，就是很多的移民自己在这边住在帐篷里面，然后等待船只再到那个巴拿马丛林的入口。基本上比如说像刚刚提到的这些本来是提供观光客游艇公司，我访问他们的时候，他们也告诉我就是今年80%他们的业务都是在服务这些试图要偷渡的移民。整个城镇可能本来是靠观光客为生，到现在可能有些会转做向导啊，或者是协作，就是比如说帮忙要偷渡的这些移民背行李啊，甚至有背小孩啊，就是价位都不一样。有些店面比如说他们就转卖帐篷啊，转卖雨鞋啊，转卖各种就是你在雨林里面会需要的这些配备，所以对于整个城镇的来说变化也很大。那他们也有告诉我这个海滨小镇长期以来就有缺水的问题，更多的移民抵达这边之后，就是我那时候住的地方其实就有几天是没有水的，就是要去取水来用，水龙头打开是没有水。那当然不会全是移民的这个问题，可是就是当然还是会有一定的影响。那当然因为大量的移民抵达这里，那也会影响观光客到这边来的意愿，确实就是对于这个小镇来说这个变化是特别大。很心很痛，父母还不知道，然后我的儿子知道了，所以我跟他说实话，所以我说的爸爸在国内看不到天日，所以到美国来给你挣大钱，给你奋斗一个美好的未来。这是中国人冒险走线来到美国的心声，家乡的亲人是他永远的牵挂。因为相较于其他国家的非法移民哦，他们可能是为了逃离贫穷而挺险来到美国，我们以这一波的中国的肉身翻墙潮来看，为什么他们选择远离家乡呢？我在那边采访遇到的这些中国人，有一个非常大的原因是他们逃离就是国内的疫情风控。比如说有一个40岁的爸爸带着10岁的孩子就有跟我讲说，他没有办法再接受他的孩子每天上学必须要做核酸检测。那也有年轻的男女性，他们一边吃饭然后就一边跟我说，他们就真的没有办法再承受天天封城，然后时不时就要做核酸，然后时不时就很担心自己有不能再出门。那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主要的推力。那第二个的话，中国国内的就是各种政治的压迫还有言论自由，那确实在国内大家也可以预期，就是在习近平第三任期之后可能会有更多对于言论自由或是发表个人意见的管控，那就也让网络上的发表的这个空间更加的紧缩。那所以也有些就是受不了这样子的政治环境而选择离开的人。那其中访问到一位他自己本身是政治难民，他先到泰国跟联合国难民署去申请难民证，所以他得到了这个难民证才从泰国继续到美洲，然后一路往北向到美国去这样。所以真的是千方百计的想要逃出中国。你采访的中国人他们是如何突破重重的限制来出境的？我们访问了几个特别有做中国移民到海外的中介。其实这几年为什么中国移民难度大增，其实一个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疫情的风控，就是为了要管制出境的人数。比如说就是2020年8月的时候，中国国家移民管理局就宣布对非必要非紧急出境事由暂不签发出入境证件。所以我自己截稿之前，其实中国官方的态度仍然是认为国际旅行的这个风险相当高，并不鼓励个人出国旅游，甚至是探访朋友，这些其实都并不鼓励。所以在就是申请到上面，可能各地的单位可能反应都不太一样，但是有受访者他们在申请护照上面确实是越加的困难。那即使他们申请到护照之后，其实在出境的时候也会被刁难。就是说其中一位受访者，他们一家五口就是在出境出海
的时候，那边就是被询问，然后问他们是不是要到国外去或者移民到国外去，这样就是他们会特别的被问这些问题，所以他们不太可能比如说直接从深圳飞啊或者从上海飞啊，他们其实要先到澳门，就是因为澳门是特别行政区，对于出境的管控是分开的，所以那边可能就相对比较宽松，所以他们会得先要飞到澳门，然后再从澳门那边去到其他的国家。那甚至有些其实是可能根本就出不去，或者是护照根本就申请不到。在官方的数据上面有写到，就是说光是2021年上半年核准的护照就只有2019年同期的 2%， 所以可以看到在疫情前跟疫情后对于出境的管控其实是相当严格。是没错，所以这一段期间中国人想要出境就已经是不简单了。那当他们要踏上走线时呢，其实这一路上又有重重的关卡。我们以他们进入哥伦比亚巴拿马交界的达连隘口来看的话，这里他们把它称作是一个死神的关卡。你的受访者他们经历什么样的惊险遭遇呢？我访问的其中一组家庭，他们是现在已经抵达美国加州，那他们父母带三个小孩，最大的带6岁，最小的只有3岁。那他们在经过达连雨林丛林里面的时候，本来预计是大概3天左右，然后他们总共走了5天的时间。这条路径其实没有清楚的甚至什么步道啊什么都没有，基本上就是泥泞路，就是大部分都是会穿雨鞋，那它的山坡的坡度也很高，河流也很急，那再加上是因为雨林，所以其实很常会就是下暴雨，那暴雨的时候丛林里面的河流就会暴涨。那这一组家庭他们在4天的时候，他们就要涉水穿越一条河，但是因为河水暴涨，所以其实最深可能是差不多快要2米左右，他们必须要抓紧这个绳子才能够去穿越。那当时他们在走的时候，这个家庭的妈妈就基本上已经抓不住这个绳子，然后一度直接被河水给冲走。我采访的是爸爸，爸爸就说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他也没办法救起他的太太这样，然后孩子就是也是在雨林里面大声的哭喊，然后很害怕，就是妈妈就这样子走掉。但他们其实真的非常非常的幸运，因为孩子的妈妈被冲走大概10几20米之后，刚好南美洲的移民看到，然后好几个就试图把他拉起来，最后有成功的把妈妈给救起来。那他们真的在鬼门关前走一回，妈妈真的如果没有那几个南美人救起来的话，其实可能就真的是人永隔这样。那除此之外，其实我没有遇到比如说在路上被警察抓到他们偷渡，他们可能会被关在看守所，那甚至有警察是直接用枪抵着他们的头威胁他们，那可能他们也要透过贿赂的方式才能够度过这些重重的关卡。那另外一个受访者在雨林里面手机也被偷被抢，然后他在雨林里面的时候，就他的说法是就有听到就是熊的怒吼，那实际是怎么样我也没办法就是去做确认这样子，但确实在这个路径上面是有很多的危险，很多难以预料的事情。所以这一段路线它的风险是很高的，事实上有人也跟着丧命是吗？对，但死亡的数据其实并不好掌握。那国际移民组织在这条路线上面就是有提供一些协助，那他们统计是在2021年一整年穿越雨林的人数之中，有他们有发现51具在达连雨林里面的尸体。2022年的数据还并不是那么的清楚，但是确实都还是有人在这条路径丧命。我们来听听网络上对穿越巴拿马丛林的走线分享。走线是由1%到2%的伤亡率的，就是100个人里面要死1个人到2个人的，你要有心理准备啊。老年人是不适合润的，因为老年人走不动路，每天要走8个小时的路啊。很小几岁的小孩也不太适合，因为要过河，南美洲有很多雨林要过河的，还有年轻女人勉强可以去啊，但是不能太娇气。娇滴滴的女人是不行的，要能吃得起苦的女人啊，走得动路的女人才可以勉强走线，最好是年轻的男性去。依云，那么这条偷渡路线上的中南美国家，他们是如何来看待这一群非法移民的呢？那您刚刚提到说有时候会有所谓的贿赂这样的行为，所以当地的执法人员是某种程度沦为共犯呢？
基本上中南美的这几个国家大概都会知道，就是说这一群尝试偷渡的这些移民，他们的目的地是美国，并不是中土的国家，所以大部分的国家抱持的态度就是请你赶快到边境去，然后离开这个国家。对，所以比如说像巴拿马的情况，就是他们在雨林入口就是有设置难民营，然后跟国际组织合作，国际组织其实就是会安排巴士直接送他们到哥斯达黎加的边境。那其实像哥伦比亚，我在港口的时候有遇到移民署的人，移民署的人也不会在港口的时候跟他说我们会遣返你到上一个国家，基本上他们有直接摆明的跟我说，就是其实遣返就很贵，就是你要遣返回去其实就要花很多的钱。那他们也知道说这群人是有需要离开他们的国家到其他的国家去的，所以他们尊重这些移民有移动的权利，所以并不过度的干涉。那当然有没有真的所谓的执法人员沦为共犯，那当然确实在这条路上有些警察会收取贿赂费，那这就基本上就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是纵容这样子的情况持续的生长。但有些中南美国家可能做法相对积极一点，像墨西哥跟洪都拉斯两个国家就提供所谓的通行证，拿到这张通行证基本上就给你一定的合法在当地待上数天的这个权利，直到你离开这个国家抵达边境。这些中南美国家知道这些人他们是要到美国去的，所以其实这个通行证也是某种程度的是让他们在移动的过程之中可以有一些保障。是英语，那么在他们顺利跨过美墨边境后，这些偷渡客他们大多数能够如愿以偿在美国展开新生活吗？或者是说其实不少人也是沦为政治人球呢？有些确实在美国顺利展开生活，开始工作，甚至小孩开始上学，那他们基本上可能在申请庇护的这个过程之中，那在申请庇护的过程，那他们隔一段时间之后其实就可以去申请打工的签证，那可以在等待庇护是否核准的这个过程之中，他们是可以有权利在当地居住工作，然后孩子有权利可以上学。但是也确实有听到，比如受访者会告诉我其他刚抵达的这些中国人他们的情况是怎么样子，那有些他们可能就还在移民所的拘留所里面，那有些甚至是被关，之后要等开庭上诉，因为他们以非正规的方式入境美国，所以他们要等待这个开庭的时间。那其他的比如说委内瑞拉人就是甚至也有直接被遣返回墨西哥的情况，所以确实他们抵达美国之后还是会有一定的风险，而且等待庇护申请的这个过程其实也相当的漫长，所以他们也没有办法百分之百保证他们其实抵达美国之后就可以无后顾之忧然后可以待下来，未来其实还是并不那么的明朗。没错，未来确实是充满了各种变数。最近拜登政府向美国联邦最高法院上诉，企图恢复一条联邦法律，希望将鼓励非法移民的行为视作是刑事的罪行，这是不是意味着偷渡客的美国梦未来可能是南柯一梦呢？你怎么看？基本上这条法律，就我采访美国律师还有作为调查的了解，基本上他所针对的并不是偷渡客本身，因为偷渡客他确实有他各自不同的原因，或是他们没有过多的选择然后踏上了这条路。那这边所谓的鼓励非法移民比较针对像刚刚提到的这些宣传这条路径的中介，或是透过这条路径盈利的人，或是尝试在网络上社群上去不时的宣传这条路径，比如说它是安全的，或是用怎么样的方式可以抵达的，这个可能这条法律会针对的对象。但当然这可能也会让一些在网络上面分享自己这个路径的人可能更加的担忧，所以会不一定会全然的分享就是说这条路径上面的情况，那这个可能就会某种程度可能影响到在网络上可能能够更新到这条路径的这些资讯，那我也不确定说这会不会因此而导致比较少人会前来到这里。但是其实因为这条法律就是目前还在向美国联邦最高法院上诉的过程，而且其实它有一定的争议，因为有许多的议员认为这条联邦法律其实是违反言论自由的，就是你在网络上
是不是发一个影片，然后发一个自己在这条路径上面的照片，然后写了几条你现在的情况，这样子算不算鼓励呢？所以确实还是有一些争议，比如说他可能就是限制人在社群上面发表自己个人看法意见的权利。所以会不会就是真的对于所谓偷渡客的美国梦有这么大影响？我自己个人的看法是我并不这么认为。其实像刚刚提到的这组家庭，他们本来是想要尝试申请美国留学签证，但是因为这个留学签证被拒绝之后，他们才选择踏上这条路。当然如果你有其他的更安全的选择，确实他们肯定不会走上这条。其实这就是中国人现在所面临的一种困境哦，谁又愿意冒着生命危险或者是沦为政治人球的下场来远离自己的家乡呢？好的，今天非常谢谢应于您的分享，也谢谢您收听报道者时间，我们下次再会，谢谢。